臣妾能从冷宫活着出来也实属不易，只想过简单随心的生活，不想似娘娘般被族中亲人逼迫做着违心之事，含泪带笑，更不会和儿女生离死别。你少在这里扮伶牙俐齿，劝得服景色才算你对得住皇上的吩咐。皇后娘娘请保重凤体，来日还要送和靖公主出嫁，臣妾先告退了。娘娘，